beautiful. So I think it's very good experience for me. 两会的话，经济的这个竞争率的目标，这个是我刚兴趣的这个话题。这个什么程度是这个目标的95%，这是我就是关注的事情。那这个12月以后经济开放了吧，所以应该越来越好的，这个中国的经济越来越好的。